计算机模型预测，一个正在形成的低气压风暴可能在几天内为纽约市带来大雨和强风。一股低压槽将从美国西部开始下沉，将在周五引发中部平原地区表面低气压的形成。从墨西哥湾沿岸到俄亥俄河谷的阵雨和雷暴将在周五增加，并在强风条件下持续到周六。这个低压槽将继续向东移动，并在周末结束时到达95号洲际公路走廊，意味着从中大西洋到新英格兰的地区预期将有广泛的降雨和大风。纽约市周边地区周日的最大风速可能超过每小时55英里，极端情况下的阵风可能达到每小时60至70英里。然而，考虑到风暴仍然离影响该地区还有几天的时间，预测的风速可能会在接近周末时发生变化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